什么？头发扎实来了？就是扎起来了。扎，找，欢迎 Big 哥，谢谢双鱼座粉丝的牌，没有，那我要拿灯纸过来做嘛？我也蹲着，还是拿个灯纸来做啊？是来拉屎的吗？不是，我是来要跑车的。我是来要跑车给你们拜年的。相思哥哥，相思哥，我给你拜个年，你给我送个跑车。我指甲。等一下，初一没有直播，我初一直播啦。我初一直播了，磕一个。先给跑车，我再磕，别吹了。说你华子都没给我拜年，拜了。那年不是跨年，那是除夕，除夕我说了呀。像是我说了，你别问我，哎。鸟都不鸟我，还想要跑车，我鸟你了，我鸟你了，我这里没有鸟，我怎么鸟你啊？你想让我这里的鸟鸟你是吧？真的是，改天我去泰国好吗？改天我去泰国。谢谢 LSH 哥送的爸爸糖。我要跑车，想起我来了。别人有的我也想要，哥哥的超跑。没事的，他会跟我做兄弟的，你知道吧？其实他喜欢带把的。没有了，那你还要我直播？没有拉屎，没有。回去吗？回呀！你在拉屎吗？我没有在拉屎。谢谢，夏是哥刷脸的最好看。王是有汁吗？啊？王是有汁吗？蛮好的晒的，好的晒。回去再发作品啊！回去再发作品。这是雪地靴，你们怎么老说这是增高鞋啊？我哥也说呀，这么高的底，然后我说这是雪地靴，哪里高了啊？这是雪地靴，给我看好，雪地靴哪有增高了？没有增高好吗？这是底厚是为了防止它进水，懂不懂？你们这些乡巴佬。起码8厘米，那咋啦？你有我钱吗？你有吗？给我擦皮鞋。你是不是羡慕我？你就说你是不是羡慕？你羡慕的话你就买一双好吗？不贵，给我擦皮鞋。给我擦皮鞋。哎呀。鞋底这些咋开胶了？没有啊，它就是这样子的，没有啊。你确定啊？它里面有鸡屎的，
鞋底有鸡屎、鸭屎、狗屎、泥巴。谢谢 LSH 哥哥送来的鲜花。我想要跑车。3、2、1，跑车！报1.7米的，报1.7米的，我想要跑车。3、2、1，跑车！给你飞机好不好？好。3、2、1，飞机！飞机！我就不说话，你要说话，快点。要怎样才给我送跑车？像是，我不要这种飞机，我要有那种车厢飞的飞机，好吗？飞我脸上来。我要那种飞机可以飞我脸上来。我不说，那你要怎样送？谢谢大米哥送来的粉丝红牌，给你发红包吧。我不要，我要跑车。谢谢大米哥送来的闪耀，哥不要浪费纸啊！欢迎13哥哥，新年到。好了，我知道了，你不要，我要跑车，我现在要跑车。我待到25号，初9啊，初9还是初8？25号，还有好几天，因为我只买到了25号的票，是25号。郴州，湖南郴州。不行，那我回伊莫斯。对啊，郴州。喝。啊。喝。我这不去了。你给他吃过吗？谢谢一家哥送来的聊一下。你对象也是郴州的，哇塞！小小年纪还有对象啊！呀，小小年纪还有对象啊！小小年纪还有对象哦。看不着的，我就看给你喝的。像是你给我擦皮鞋，我跟你说，骗我开播，说给我刷跑车，结果开播了，跑车没有，擦皮鞋，给我擦皮鞋，好冷，我给你擦，你给我舔皮鞋。你给我舔皮鞋，你这不是皮鞋，给我擦雪地靴鞋，寄过来，拿个凳子坐着。好冷。